活鳗这个凉皮，这个味道才值得我从西安跑过来吃。大伙大嘴，今儿个呢带着倩倩啊，咱们去这个石嘴山大沽口吃凉皮儿。很多朋友可能就问了，那西安凉皮还没吃够是吧？还跑到那个石嘴山去吃凉皮儿。自打我到了银川，我跟前的朋友都在推荐我去吃石嘴山凉皮儿，对吧？没错，我就想知道这凉皮是有多好吃。我这边朋友人家说是啥？说我吃这凉皮可能香的我连辣椒水都得喝了。我长这么大我都没喝过凉皮的汁子。走，出发，大沽口。咱们的石嘴山凉皮之旅正式开始啊！好，咱第一家是三柱宅，到了。这浇的是什么汁？最好不要照。它这边这个凉皮不一定要吃那种红彤彤的，它这边凉皮就有点像吃面的感觉，特别厚的这个凉皮还有这个面筋，哎，吸饱这个汤汁和辣椒油吃，特别爽。这是连吃带喝。感觉如何？口感就是完全不像凉皮的感觉。面筋要比凉皮好吃，因为面筋里面气孔多，它这个辣椒裹上。盐是会吃。厚凉皮有厚凉皮的好处。特别弹，这个油，最后一口。走，出发下一家啊！三柱宅吃完了，咱下来去吃三栋楼。凉皮跟三都过不去，你说？我这三柱宅一般是吧？咱看三栋楼咋样？辣椒多。这个看着好，这个不错，是吧？这个干，对，这个有点像干拌的感觉。这个面筋的这个孔啊，看更大一些。口感来说，那边那个是面筋更紧实，尝一下。这口感特别饱满，能吃出那个面香味儿，后边带点芥末味儿。看来我喜欢吃这种干的，上头，上酱，活鳗这个凉皮真好。是的。好，这叫料太足了，主要就是芥末和芝麻酱味儿，这个味道才值得我从西安跑过来吃。吃到后头嘴里回甜。尝口这汤，它这一家更浓郁，风味更突出。这个凉皮厚实，哇，特别厚实，吃着很有口感，很饱满。哇，太好吃了！这一试啊，高下立判，特别明显。我一吃出来，不是一个级别的，我可以这么说啊。我们就是进去随机的要一碗凉皮，辣子多，明显这家好吃。三栋楼，三柱宅名气大，适合我们的口味。对，适合咱们口味。生意好呀。有时候生意好，名气大，不代表它真的就好吃。个人来说，我觉得这家好吃，这家我给个4星，没问题，真好吃。那个3星。